爸，我们学校开了一个飞机兴趣班，这好事啊！我报名了，老师让我们买大疆的飞机，那一架飞机得不少钱吧？大疆的9800。儿子，你爸一年才挣9000多个，要不咱买个便宜的呢？实在不行你别参加了。可是全班同学都参加了。啊，都参加了。那儿子，你看豪客200咋样？才1600多万，大疆那个太贵了。豪客200，咋的还不满意啊？我告诉你，攀比可不是好习惯。